在7月份结束的全军特种兵比武竞赛中，沈阳军区第39集团军特种作战团取得了金牌奖牌总数第1的好成绩。这一块块金牌是特种兵们终日的严格训练换回来的。今天，让我们来看看这些特种兵是怎么训练的。这是团里正在进行的一场反恐演练，两组队员在地面火力的掩护下交替快速突入。演练结束后，记者发现战士们从弹夹里退出来的全是实弹。你们平时都是这么用实弹训练吗？这样训会不会有风险？对，有一定风险，但是在和平时期的训练场上，绝不仅仅靠流汗才能换来战斗力的。在特种作战团，高风险的训练科目有很多，夜间400米超低空武装跳伞、动力三角翼大集群远程飞行，以及全地形突击车搭载直升机等科目，全方位提高部队全天候快速突击能力。我们之所以把训练的尺度一再加大，就是为了让官兵在近似实战的环境中练就奇招、绝招和过硬本领，只有这样，才能在未来战争中做到出奇制胜、一招制敌。精度射击是每名特种兵必须具备的看家本领。为缩小外在环境对远距离狙击的影响，他们自主改进单兵手持气象站和弹道计算软件，能够迅速测量温度、气压、风向、风速等数据，并准确计算弹头运动轨迹，把远距离精确射击有效距离由原来的300米拉到了730米。如今，这个团小到5公里越野训练，大到一场演习，无不彰显实战氛围。也正是凭借这种高风险实战训练，特战队员们练就了敢打必胜的作战本领。